小姐，不妨的他读吧。啊，我不要他读嘞。读，彻底为何？他不要他读，放不为。小姐，接送光荣，接送中，不妨的他读吧。太多就怕我家了，这要孝顺你，管子好孝，你个咪死你！一滴公，哦，叫丁家大伯过，他家刚小姐过度。嘿，公子啊，我无将过嫌啦，人家啊，你西郊买啦，我无度啊，西郊只只有只只咧，我就回公嘛。哇！这带得多啊！这不得男女丢丢无嫌吗？哦，不胖不胖。怎么就这样啊？我这家咯。公子啊，我就管你共读嘛。哦、小姐啊，这要孝顺你管子好孝。那你讲这男这女何必丢弃？怎么就这样了？我女该爹娘，我男该呀就爹娘啊！我女该去送你，我男该嘛就得管子。我送你多米多的米呀！你谁个谁么？何必难度？我送你。几多的日日阳，点点在空中，关你的滚烫。但非但知无情，正我行，飘飘多天，无啰嗦泪花。我的，我的要管寂寞，当我了解我吗？管寂寞，单的单点对白。
家家不安，刷金棒子家落的地方，刷金棒子家落的不红哎，我明白了，这要孝顺你，关键好孝好孝嘛，就得不红哎。小姐，说了说了。说的话，讲讲那红鬼路就不算了，好孝当然你个女婿呢，你个女呀，你个女呢，这双蛋不像谢家。叫我带个回的说书呀！不公爷，不你的女婿呢？一个，哦，弟，你个女儿，双蛋公孙罗话呢？家老先的命，说你本子丢丢落开撇，上朝也带他我离世。